横画左低右高，向右上方斜行笔。我们看一下下面这部分，竖画向右下方斜，由粗到细，不要写太高，横折要稍微细一点。它这个地方向上提按，向左下方斜，也要写的短一点，中间两个竖要垂直。横画，拖住着右边那个竖，下面就要出头，这边要出头，两边往中间斜，中间要垂直，这两个竖要高低错位，字形相对的宽扁。云，雨字头要写的宽扁一点，横钩要稍微细一点，宽一点，竖画在中间，两点往中间靠，右边两点也是，离竖画要近一点，这边空间稍微大一点，横短一点。两横略有长短变化，撇折对准这个竖的下方，顿一下提上去，点写的饱满。雨字头要覆盖住下部分，竖画用除漏竖向下垂直行笔，横折不要写太宽，往右上方斜的，这个横变成提要短一点。右边这个横折这边跟竖相连，封住口，稍微顿一下，勾出去，勾要短一点。至于这个没有封口，这个封住口斜上去，平的，高低错位，横与横的间距基本相等，上面间距小，把下面空间留了。四，横短一点，竖画在横画中间，出图要长，这个横要长一点，左低右高，但是不要写太粗，前面轻后面重。竖钩要垂直，勾上去，点往上面靠，横与横的间距基本相等，再点往上面靠，但是不要超过这个横的七笔处，这样子看一下就知道了。两个竖不要对齐，要错位，